此次大风降温天气的具体情况，我们来看中国气象局气象分析师孙倩倩的解读。今后3天，我们特别需要关注的就是寒潮带来的大风降温天气。这次寒潮有一个非常鲜明的特点，就是北方会伴随显著的强风。那今后3天，北方的大风就会比较频繁了哈。有4到6级大风，阵风可以达到7到8级。特别是在今明2天，华北平原这一带风力会异常的强劲，部分地区的阵风可以达到8到9级。这会是今年以来最强的一次大风过程。比如说像北京今天中午到前半夜，就会进入到大风影响的核心时段，平均风力会达到6级左右，阵风有8到9级。北京的这次大风是具有一定极端性的需要特别关注。那到明天白天仍然会有4级左右的偏北风，阵风可以达到6到7级。在强烈的阵风的时候，外出是有一定风险的，所以大家一定要尽量减少外出。如果势必要外出，也要远离可能引起狭管效应的区域，比如说是2栋高楼之间的狭长通道，这些往往是风力加大比较明显的一个地方而且要远离临时搭建物、广告牌，防范高空坠物。那现在也是出行高峰，如果是有这个飞机出行的在往来华北、黄淮这一带地方的朋友们要关注一下航班的起降信息。如果是驾车出行，在高速行驶的时候，尽量避免跟随在满载货物的大型车后面，注意拉开车距。驾驶到弯道的时候，要注意减速慢行，以免重心偏移发生侧翻。